Hello，美拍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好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我们最近有一个00后的，好了，是这样的，最近呢，在网上有一些小朋友啊，00后在唱歌，就是这个什么唱歌大赛，然后他们展现了非一般的惊人的歌唱天赋，所以我就觉得，毕竟我也是1900年以后出生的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有资格参加这个比赛。然后今天想给大家表演一下这个几首歌，相信大家对这首歌都有听过。好，那我接下来就要演唱喽，不要被我惊艳到哦。这种唱法呢，我把它命名为自由破音大法，送给大家一首大城小爱。乌黑的发尾盘成一个圈，缠绕所有对你的眷恋，隔着半透明门帘，嘴里说的语言完全没有欺骗。屋顶灰色瓦片，安静的画面，灯火是你美丽那张脸。终于找到所有流浪的终点，你的微笑结束了疲倦。千万不要说天长地久，免得你觉得我不切实际。想多么简单就多么简单，是妈妈告诉我的道理。如果爱可以重来，我会为你放弃一切。想你的夜，多希望你能在我身边。不知道你心里还能否为我改变。想你的夜，求你让我再爱你一遍，让爱再回到原点。不好意思，一下。